1992年，香港发生开埠以来最血腥残酷的械劫案，五名蒙面悍匪手持轻机枪、曲尺手枪和十几枚手榴弹打劫旺角一间麻雀馆，在馆内行劫的时候更加冷血枪杀两人，出门逃走的时候同接报的警方相遇，双方在闹市爆发枪战，互相搏火多达130多响，旺角闹市一时间恍如战场。匪徒更掟出一共7个手榴弹，其中3个发生爆炸，案件导致2死19伤，震惊全港。五名匪徒当晚全部走甩了，警方在第二日随即展开海陆空大搜捕。这五名悍匪的作案手法比起当年被称为香港三大贼王叶继欢、桂炳雄和张子强的作案手法更加血腥凶残，劫案的过程简直是一场大屠杀。本集将会详细讲解案件的详情和指出坊间的一些资料错误。在继续之前，敬请俾 like、订阅和揿埋个通知钟仔，咁就唔会错过嚟紧更多精彩嘅节目。1992年5月5日晚上9点几，位于旺角宝兰街嘅瑞兴麻雀馆，同平时一样生意滔滔。嚟自不同阶层嘅雀林高手喺一片烟雾弥漫之中展开连场雀战，噼里啪啦嘅麻雀声同埋叫碰声此起彼落。瑞兴麻雀馆喺当时嚟讲，堪称系全港最大嘅一间麻雀馆。创办人是40年代的华探长石鉴辉，现时所有传媒和网上资料都指石鉴辉是当年四大华探吕乐的手下，是吕乐身边的红人。但是经过深入的考究，吕乐是在1940年在三角码头被临时拉夫拉入警队的，而石鉴辉早在1930年代已经加入警队，而他早在1949年就已经退休，而吕乐在1949年还是一名较为低级的探务，直至到50、60年代他才在警界叱咤风云。本频道曾经制作过2集《五亿华探吕乐几实》的节目，详细讲述吕乐的生平，当中亦有提到直至1968年吕乐才退休，比石鉴辉迟了19年，因此石鉴辉可以说是吕乐的前辈，他们两个最多是在1940年代共事过一段时间，而石鉴辉更加是毕业于拔萃男校，懂得讲流利的英文，甚得当时的杨警官器重，因此他没可能是比他迟加入警队的吕乐的手下。况且石鉴辉的父亲石堆更加是30、40年代警队入面著名的神探，是比吕乐的华探长更早2代，所以石氏父子在警队的地位可以说比起吕乐有过之而无不及。关于石氏父子的传奇事迹和石鉴辉怎样成为麻雀馆大王，本集将会另外一集讲解。石鉴辉除了拥有瑞兴麻雀馆，区内多间瑞字头和兴字头的麻雀馆都是他旗下的麻雀馆，全部都办得有声有色。而瑞兴麻雀馆就分为地下各楼和2、3楼，可以供过百名雀友洒落。自60年代开始一直客似云来，每晚生意额惊人，单日的抽税额可以高达70万，可谓冠绝同齐。当晚9点45分左右，有几名头戴蒙面喇帽、身穿避弹衣、腰前手榴弹、穿着牛仔裤的男子突然冲入麻雀馆，拔出手枪和轻机枪高呼打劫，并且喝令所有职员和客人将身上和柜桶内所有财物全部拎出来放在台面。原本沉醉在四方城之中的百几名客人和职工一时间都十分之慌乱，手忙脚乱地交出财物自保。其中一名男职工因为剥低一只钻石戒指的时候动作稍微慢了些，一名匪徒就二话不说咁样喺近距离向佢开咗2枪，嗰名职工即刻淌血倒地，雀馆内众人立即起哄，尖叫声此起彼落。与此同时，有几名匪徒亦都上咗2楼，先发制人向天花扫射咗一轮轻机枪，震慑全场，喝令众人跪低。有人试图匿埋喺厕所，甚至试图喺气窗跳楼逃生，但系悍匪竟然向试图逃跑嘅人开枪扫射，一时间众人唔敢再乱咁喐，而多位受伤嘅人就喺地上发出呻吟的哀号。悍匪一边用枪指吓众人，一边喝令他们交出财物。其中一名男客人因为一时忘记除下颈上的金链，竟然被其中一名悍匪向他连分2枪。众人目睹一幕接一幕的血腥场面，就更加惶恐慌乱，快快手将身上的所有财物交出来。与此同时，两名在麻雀馆附近巡逻的西九龙冲锋队警员接到通知，说瑞兴麻雀馆有人开枪，于是就即刻赶到去现场。以下是香港电台执法群英节目入面由当时最早去到现场的几名警员讲述当时的情况。咁当时我哋喺机子系听到就话入边有枪，
曾經好像開過槍咁樣。咁於是，我帶住我啲同事咧，就喺旺角嗰邊咧，就即刻走過。可以話係最多路程，因為我哋係可以去到嗰間麻雀館前面嗰個位置，就面向個門口。佢哋出嚟嘅時間咧，先至知道佢有強大嘅火力，同埋咧同一時間係劫持人質出。相差係幾懸殊下嘅，因為對方係其實用到係有一支用機槍。現時一般傳媒同埋網上資料都指當時匪徒用嘅機槍係 AK-47， 呢個資料係錯誤嘅。如果翻查當年嘅新聞資料，匪徒所持嘅機槍係波蘭製造嘅 PM-63 輕機槍，主要係由特種部隊、反恐部隊或者係機場特警所用，而內地亦都好少呢一種機槍。連當時嘅一名槍械專家都奇怪點解匪徒會擁有呢一支輕機槍。佢唔係一般性中國軍隊的常規武器，它不是配給戰場上面用，是應該是屬於一般性，譬如保鏢啊，或者特種部隊用的，那就是類似香港的飛虎隊啊，或者機場特警所用的輕機槍，是同類型性質 的槍械，那就我都覺得很奇怪他們有擁有這類。最早去到現場的警員咁啱遇正奪門而出的悍匪，雙方即刻發生槍戰。但是当时只是配备.38左轮手枪的警员，面对火力强劲、拥有轻机枪和曲奇手枪的五名悍匪，显然是处于下风。但是警员在掩护之下依然击中了匪徒，但是匪徒似乎就丝毫无损。第一枪我发觉个叉唔冧，即是不瞓低，咁我再补多枪落去，咁已经觉得咦，点解个叉打完两枪都唔瞓低咧？系乜问题？咁我开始判断话啲叉有机会着佢弹衣。虽然一辆警车很快已经迟缓而至，但是匪徒恃着强大的火力向所有侧门的警员乱枪扫射，甚至掟出手榴弹，完全没理到街上其他路人的死活。其中有三名悍匪在突破警方的火力网之后，走到去上海街和山东街口，拦截了一辆驶往美孚的102号巴士。当时巴士司机见到悍匪拿着枪，原本不想开门的，但是悍匪一怒之下对着巴士左边的挡风玻璃连开几枪，司机被迫开门，之后悍匪就上了车，挟持车上几十名乘客做人质。这位就是当时被匪徒挟持的巴士司机，他说当时很害怕。嘈冤巴闭有些人。咁 你自己怕不怕啲匪徒开枪啊？我怕啊。吓，佢开枪时候你怎样啊？我都一嚿人咁啊，我最会揸车啦。有冇用枪指过你啊？有啊有啊。咁佢点啊？咁你反应点啊？我反正好惊啦，佢叫我点我咪点。被挟持的巴士一直向深水埗方向疾驶，而警方的警车就穷追不舍，匪徒就将巴士的玻璃敲碎，除了向尾随的警车继续开枪之外，又再次掟出手榴弹。马路上当时一声巨响，碎片四飞，街上有路人因而受伤，同时亦阻碍了警车继续追截。其后巴士又同一架白色私家车相撞，私家车司机落车想理论，就被匪徒开枪打中。后来匪徒挟持巴士去到深水埗警署附近落车，往深水埗码头方向逃去无踪。事后据报，码头已经有一架快艇接载呢一班匪徒，成功摆脱警方的追捕。而在旺角闹市一带，警方怀疑仍然有匪徒匿藏在附近，同埋挟持另一啲巴士，于是在案发现场一带路面展开截查行动。几乎所有警员都拔出手枪戒备，全部荷枪实弹封锁马路，气氛十分之紧张。一啲喺巴士上边嘅乘客被困喺车上已经两个几小时，由于天气闷热，唔少乘客都要用线不断泼凉。去到午夜12点，先至有警员上车搜查，包括戴咗蒙面喇帽嘅飞虎队警员，佢哋指示乘客举起双手，一个一个咁落车，以防有悍匪混喺乘客之中。男乘客更加要搜身，同埋攞出身份证核对身份。警员搜查乘客嘅时候，依然手握警枪，以防有匪徒突然间发难。之后警方又怀疑有匪徒匿藏在附近的大厦，立即调派大批警员到场，将介乎豉油街和奶酪神街的一段砵兰街封锁，首捕劫匪。大部分警员都身穿避弹衣，拔出警枪，又利用泊在路边的汽车做掩护，气氛十分之紧张。所有经过的路人都要举起双手，一些可疑的人物更加要接受详细的检查。最后有三名可疑的男子被手铐锁在路边的铁闸那里，最后被带返警署进一步调查。不过最后都找不到涉案的悍匪，只是在案发附近一个工地找到一支改装过的轻机枪。
案情总结是警方双方共驳火超过100响，匪徒掟出共7枚手榴弹，其中3枚当场爆炸，街上商铺的墙壁、街上的车辆，甚至多辆的警车也都弹痕累累。可想而知，当时的警匪枪战是几咁激烈。案件损失现金财物接近200万元，一共酿成2死19伤。其中一名伤者是警务人员，而网上流传的资料就说，两名死者都是在麻雀馆内被悍匪枪杀。当警方搜查两名死者的身份证的时候，竟然发现两人是同年同月同日生的，而在这件案件里面就同年同月同日死了。这个巧合可谓十分令人惊讶。这种开埠以来最血腥最残酷的械劫案令人发指，全城震惊。警方形容5名匪徒操广东话，但是带有大陆的口音，相信是属于一群新的党匪，他们身上藏有重型的武器，是异常危险的人物。呼吁市民如果遇上匪徒，切勿轻举妄动，要立即通知警方。警方同时亦悬红50万元缉凶，而麻雀馆方面亦开出300万元的暗花，务求除了黑白两道全力缉凶之外，亦都借助广大市民的线报，尽快将悍匪缉拿归案。案发之后，警方可谓空群出动，大约500名警员带住重型的装备，漏夜搜查全港各地悍匪有可能藏身的地方。到了第二朝，警方接获不同市民的举报，在多个地区展开当年罕见的海陆空大搜捕。而当年的电视台亦都罕有咁样租用直升机在空中拍摄警方的大搜捕行动，包括怀疑贼人在深井丽都花园出现，大约40名冲锋队警员即刻赶到深井丽都花园展开大搜捕。皇家辅助空军一架直升机亦都在深井上空盘旋，协助地面警员侦察。大批警员亦都去到浪翠园工地旁边的弃置木屋区进行扫荡，出入的人都要检查身份。行动进行了2小时，结果并无发现。另外，警方亦都接获线报，有人见到3个可疑的男人，其中一个可能脚部受了伤。他们坐的士去到流浮山落车，警方于是派出大批警员在流浮山下白泥以及沙桥一带搜索。水警轮亦都在后海湾沿海戒备，警员亦都在流浮山的出入主要通道设置路障，彻查可疑车辆。警方亦都在元朗三背村、环州等等多个地区进行搜索，不过在元朗早上的行动并无结果。与此同时，在清晨约100名蓝帽子警员继续在深水埗码头旁边一个建筑工地搜索怀疑和旺角枪战有关的疑匪。蓝帽子警员手持长短枪，穿着避弹衣，一字排开，逐步向海边推进，气氛紧张，十足警匪电影入面的场面。警方除了高空监视，亦都派出2艘水警轮在海边巡逻，以防疑匪跳水逃走。行动在早上8点结束，结果是找不到疑匪的踪影。另外，匪徒逃走时挟持的的士司机在第二朝7点才获释，警方根据他提供的线索，直到元朗丰年路一个大厦单位围捕疑匪，但是单位入面并没有人。警方在单位入面找到一支 7.62 口径手枪和几粒子弹，和一批相信是麻雀馆劫案的赃物。另外又在屋中发现了血迹，相信这个械劫集团入面的5位成员，其中有3位昨晚在警方的枪战入面受了伤。据事后资料所知，5名匪徒已经从水路潜逃回大陆。不过原来5名悍匪之中的唐宇章在打劫后撤退的时候被警方打中7枪，他仍然可以潜逃回大陆，但是匪徒怕去医院求医的时候会惊动公安，所以匪徒就叫负责开车散水的范伟明由大陆回香港买一些治理枪伤的西药。但是范伟明被黑道中人出卖，他在过罗湖海关的时候被警方拘捕。香港警方盘问范伟明的时候，他供出了这个冷血集团的情况，原来贼头是来自香港的王建伟，他在广州请了范伟明和3个广州人带着大批军火来香港打劫，是一个典型散港奇兵的贼团，其中的唐宇章更被黑道称为雇佣兵之王。江湖传闻他在80年代尾已经2次来香港做低了2个黑帮大佬，另外他亦涉及在1990年开枪杀害一名公安。于是内地的公安就利用这些资料广布善难，很快就将另外3名悍匪拘捕，包括身中7枪的唐宇章。他估不到在香港枪林弹雨之下能够逃出香港的封锁网，但是回到内地，内地公安没有开过一枪就将这几名悍匪绳之于法。不过最后一名悍匪也都是案中的主脑香港人王建伟，
在案发之后和其他四名劫匪断绝任何联络，避免公安跟踪到他的线索，又经常改名换姓和搬屋。不过在七年之后，他终于在惠东被公安拘捕，涉及案件的五名悍匪最终都是全部被处决伏法，令这一宗香港最血腥残暴的瑞兴麻雀馆械劫案画上句号。欢迎大家支持本频道的制作，只需要月费$3就可以加入禅飞解密 Patreon， 听到更多不会公开的私密节目，包括后台开麦，将会推出我在电视台的日子，以下是可以公开的部分内容。咁开年节目应该真系年初二到嘅，咁就系、是、上昼咧，当日上昼咧就除咗有个开年节目之外咧，就系、是、话呢个亚视主席啊邱德根咧就大派利是，话咁带员工非常之开心啦，今日排队去攞利是啦，咁咧就会喺亚视门口嗰度咧，邱德根咧会攞住一大沓利是咧就派俾员工噶啦，咁咧员工咧就咧梗系话梗系利是攞，即系邱德根派利是，几难得啊大佬啊，次次都逐格同你数嘅，咁而家话派利是又唔攞，即系咧有好多员工咧排队啦，即系发。你知啊，當時咧亞視都唔少人嘅，即係我唔知道有幾多人啦正式。咁但係喺停車場，即係門口對出就係停車場啦。咁啊排隊攞利是，我諗都有百幾百人嘅，有百幾二百人咁樣嘅。咁啊攞完利是，咁你排隊啦，咁排一陣啦，排完好多員工咧排完咧又排翻轉頭又再攞個喎，諗住攞多幾封咁樣。咁我當然嗰啲唔使做啊，好得閒嘅啲人，咁可以咁排啦。咁小弟都排过攞过啊，邱德根啲利是嘅。咁大家都会问啊，喂，哇，咁利是派几钱啊？有冇$10啊？因为$10起码有张$10纸啊，叫做软嘢啊嘛，最少啦，即系最低限度软嘢嘅话就系$10噶啦。冇错，的确系软嘢嚟嘅。打开封利是一睇，哇，原来系一张银行嘅现金券$50。哦，呢张呢个咩银行咧？就远东银行，因为点解咧？因为远东银行咧都系邱德根嘅，佢系佢创立嘅，佢系董事长嚟嘅。咁啲员工一拆开利是，屌一见到屌礼券，仲要$5，妈妈声，因为点解咧？喂，你五蚊已经系 cheap 噶啦，喺当时嚟讲百几年，咁仲要系银行礼券，仲要系远东银行，大佬啊，你远东银行有几多间分行啫？即系唔系一间大银行嚟噶嘛？就是一间中小型银行嚟噶啫嘛。咁最近嗰间分行都要去到嗰时系乐富啊。落户先有一间分行，咁冇理由喂搭车都嗰时搭小巴过去啊，都要$2好似系嘛，$2啦。你攞咗，你专登攞去 cash 呢个礼券，去攞呢个$5就嘥$几去攞，咁啊实得落袋都系$1-2，咁冇人肯做啦呢样嘢就系，即系大家觉得咧得物无所用，因为都唔会专登去银行咧去攞呢$5噶啦。我谂啊，一德根咧都叫估到你哋，你都咁得闲为咗$5走去攞$5啦。於是咧，佢連呢$5嘅利是錢咧都可以慳埋啦。佢唔係冇派，佢有派，你哋唔去攞啫嘛，係咪？喂，不過亞視嘅員工啊，都唔係流噶，有啲員工啊諗到條橋，就係8折同或者係7折咁樣咧收購呢啲咁嘅禮券利是。咁咧，我記得應該係有人咧係唔知用$3定$4咧，就大量收購你呢啲你唔會去攞嘅利是禮券。咁好多员工都冇乜所谓喎，啲还掂我都唔会攞㗎啦，喂你$3或者$4俾我俾啲礼券你。咁我都叫做攞到几蚊啦。咁我啲收集礼券利是嘅人呢，当佢收集咗$200啦。咁呢佢就拎住呢$200嘅利是呢就去远东银行嗰度呢攞钱啦 ,cash 啦。咁佢攞返$200。咁但係每封呢赚到$1-2喎，即係换之呢佢透过呢个集体收购行动呢就可以赚到你几百蚊啦。我谂当年邱德根啊都估唔到啊，佢派出嚟啲礼券利是咧，哇有咁多封俾人 cash 咗嘅，原来咧就系咧唔够咧，当时嗰啲咁嘅动脑筋嘅员工咧，嗰条桥咁犀利啊！想听到更多唔会公开嘅私密内容，敬请加入禅飞解密 Patreon 支持本频道嘅制作。大家好，我系禅飞，敬请支持本频道嘅高质解密制作。而家只要喺影片下边揿一揿个超级感谢掣 ，Super Thanks。就可以作出单次性的打赏，此外亦欢迎点赞、留言、分享，有助提高本频道在 YouTube 的曝光率。得闲的话，请看埋啲广告，又或者加入禅飞解密 Patreon， 就可以解锁所有私密彩蛋，以及浏览资料丰富的禅飞 X 档案，同埋可以收听所有完整版的后台开麦节目，知道更多解密的资讯。